大家好，我是小徐，这是我们基地，就是同时260多只狗狗生病。首先呢，要感谢就是这些支持我们的家人们，就是不管是多是少帮助我们的人，我在这里首先代表着260多只狗狗跟大家说一声感谢，在这么困难的时刻，大家伸出援手，一起陪伴着小徐度过这次的困难。这260多只狗狗就是同时病发，也有一个星期时间了。这一个星期时间，基本我晚上都不怎么睡觉，直到就是去了医院，然后狗狗检查出肺炎，医院又派医生来到我们家园治疗，直到今天。目前为止，基地的狗狗还算比较乐观，因为没有发生过死亡病例，就是病发的第二天走了2只。走了一只武丁的孩子，走了一只明月，让我就是心里面特别的内疚。这几天我特别害怕，自从那2只狗狗走了之后，我每天不敢睁开眼，我害怕我睁开眼看到的就是不幸的消息。但是经过这几天这么多人的努力的情况下，狗狗们还比较稳定。目前为止，我们家园的狗狗就是没有再发生死亡率，病情也有所控制。咳嗽的话，还有一部分狗狗咳嗽。许多人以为我不懂得治疗，很多人就评论，这是一个普通的窝咳，备点药就好了，没必要请医生来。这次不是窝咳，它跟人的新冠一样。包括这几天狗狗虽然有一些控制了，但是它们的食欲很差，给它们倒狗粮，它们吃不进去。昨天就是买的鸡胸肉，给它们把鸡胸肉煮好，然后用鸡胸肉汤把狗粮泡软给狗狗们吃的。狗狗们吃了很多，130斤鸡胸肉，然后又吃了3包狗粮，全部吃下去了。但是给它们倒干狗粮，它们没法吃，因为它们的嗓子是疼的，咳嗽的就是感觉嗓子肿了，它们吃干狗粮难以下咽。这次狗狗发生的这个病，就相当于跟人的新冠一样，狗狗先咳嗽，如果你没有及时制止，然后就是发烧。大多数的狗狗就是伴有咳嗽、发烧。像咱们医生来家园治疗的第二天的时候，我们家园有将近100只狗发着高烧，然后发高烧之后，如果你还没有及时控制的话，狗狗就成肺炎了，出不上气，窒息了。一开始走的那2只，就是把它们当成最普通的窝咳来治疗了，结果导致了有了2只死亡率，导致我整个人心里面都特别的内疚，所以我也就是不敢再掉以轻心了。医院安排了医生过来，也拿了好几车的药，光药的成本价就有5万左右的药，然后全部用在了狗狗身上。然后明天医生再在家里面给狗狗们打1天针，星期3他们就要回去了，因为医院有很多的事情忙。然后这次能来我们家园大力的帮助这些狗狗，我心里面也真的特别的感激，心里面万分的感激每一位医生，每一位辛苦的人，因为他们来的第一天熬到凌晨3点多才回去休息，早晨8点多又上来继续打针。包括这几个小伙子累得连饭都吃不下去，到时候我也是这样想的，准备给他们3个人每个人包1000块钱大红包。因为我现在也比较困难，也不是什么有钱的时候，也没有钱，都是靠好心人的接济，好心人伸出援手的帮助，才强撑到了现在。所以的话，我也没那么大的能力，想着就给他们一个人包1000块钱的红包。然后后天走的时候，这段时间真的每个人都挺辛苦，狗狗当然也是咳嗽的卡卡的，吃不好睡不好，看着狗狗难受，我心里面其实比任何人都难受，像刀割一样。因为这些狗狗是我小徐一手救助回来的，我一只救助回来的。这段时间经常直播的时候，会有人问我，小徐，你每只狗狗的名字都记得吗？我当然记得，我不只记得它们的名字，我还清清楚楚记得它们，就是遇到它们的时刻，它们是什么样子。这就是我这几年走过来的一个经历。可能在别人那不是很感人，但是在我这
他们救助的经历却铭记于心，我从来不敢忘记。然后这就是目前我们家园的一个状态。今天有2只比较严重的送到医院了，大拉开肚子疼，精神不好，所以送到医院去检查了。还有一只口罩吉祥的孩子，精神很蔫，然后喘的比较厉害，在家里面没办法治疗，也带到医院了。就是有2只去了医院，其余的话目前状态还比较稳定，其余的就是咳嗽卡卡的，然后就是有2只病比较重，这就是这几天的一个情况。然后太多的也不说了，接下来给大家看看狗狗吧。感谢那些伸出援手，对这次我们家园发生的这次灾难帮助的人，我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千言万语只能总结在一句感谢里面。谢谢大家。今天狗狗们的咳嗽稳定了许多，然后就是今天给咳的打，不咳的不打，有2只需要送到医院，有2只病比较重，就是病情加重了，所以得送到医院，在家里面没法治疗了。还有一些人搞得自己好像很聪明似的，说没有养狗经验，这是最简单的窝咳你都不懂吗？窝咳不是我不懂，我也会治疗窝咳，但他们不是窝咳。像你那么聪明，你连这是不是窝咳你都看不出来。有许多狗它不是窝咳，如果是窝咳的话，我开心还来不及呢。它这个咱们现在狗狗这个病状是先咳嗽，咳嗽完了是高烧，第1天咳嗽，第2天狗狗可能就高烧了，高烧完了就是肺炎出不上气了，导致狗狗窒息了。像今天去医院的2只狗，一只大拉开，还有一只口罩精神特别差，然后咳了1天，基本咳嗽就没停止过，所以口罩需要带到医院。今天就是给这些咳嗽的厉害的打针，咳嗽的不厉害的不打针，高烧的打针，不高烧的不打针。不是口罩，是妩媚咳嗽的严重，精神也不好，在这个地方就没换过第2个地方，又跑了，咳嗽的比较严重。其他狗狗都还好，咳嗽伴有高烧，这些狗狗是咳嗽伴有高烧，不是你们想的那么简单。一个简单的窝咳，如果是简单的窝咳的话，谁都会治疗，我也会治疗窝咳，许多普通病我自己都会治疗，窝咳、皮肤病什么的，哪怕狗狗有炎症，我都会自己打针消炎。关键它就不是窝咳，是要命的。狗狗精神只要蔫的话，可能用不了几天就没命了。所以搞得好像你们都比我养狗经验多的似的。这屋子里面呢是给狗狗就是用来雾化的，所以把每个门都给它封死了，封死到时给狗狗雾化。今天2只，一只大拉开，一只口妩媚。大拉开是肚子疼，精神不好，也不吃东西。今天结束的早一点，就是因为今天给那些咳嗽的打，不咳嗽的就不打了。已经打了1个星期了，有许多狗狗，就是给那些咳嗽的都打一下。像这些泰迪、长毛的都咳嗽的厉害，感觉这次像这些串串啊、铁叶曲啊，恢复的要快一点，它们的抵抗力要高一点。你听外面有只咳的，肺也掉出来了，咳的。你看，像咖啡、豆豆、乐乐、大泰迪，它们咳嗽的就稍微比较严重一点。小花，然后像一些串串啊、铁叶曲啊，恢复的就好一点。下一只乐乐，那个，这个，对，这个。啊，乐，5公斤，给这些泰迪再打2针，今天他们已经是打的第7针了，再打2针观察一下，看看恢复的怎么样。